你们都是我的东西，你们都是我的东西。欢迎来到英雄联盟。 戴个小帽子，能把帽子摘了不？珍惜这短暂的喘息吧！全军出击！ 在我手里是一种福分。我砸猴是吧？猴！哎呀，好猴！ 人家扫一个，没事，这把不投，扫个人，正好下路一打一不挺好的吗？我上路一打二，他下路一打一，挺好。猴哥，给我杀猴。 哎呦我操！这么多人，三人路。俩人不行，三个人。 没人帮你吗？那猴哥不帮你。哎呦我砸歪了，确实是三人路。我操！
强者跑腿飞。哎呀！你说我一人打俩人也就算了，你他妈玩个副业哥还死两个人还跑上来搞安哥。来个反甲，反甲肯定得要，但是不是现在要。我觉得现在出反甲有点亏，我的伤害不够，不过也行。被动挺好看的，这把我们一个人得打三个人来着。哇，这皮肤这放到这儿太碎了。猴哥什么意思？这也能砸歪，猴正好让小兵卡位来，让我大空了，就大空了，让我猴空了。刀锋感觉也能打，可以打。啥玩意儿呢？刀锋！又来一个！这也配抢位的？谁到呢？生者世界的喧嚣，死后世界的沉寂，都由我统治。寒冰不来手举报，那寒冰人家是掉线儿了，掉线儿还不让啊？那万一网断了呢？那咋整？大招开起来带火车的，你给我打的，我砸，掏回来，掏到了吗？没掏到。熊哥，上了。
挺好，刀锋值钱了。猴哥往哪走？发个25。一锤，哇，看看这外边。哎，没死。这是无意义的挣扎。这皮肤特效可以。来个布点孩吧，出门了。曾经我受困于凡尘之躯，如今我是钢铁的化身。赶紧下一把吧。外边有灯，看见没？你们三个人还真就不太好使啊，还真就不是那么很好使啊。
军我，我不提防你。七级很正常啊，他两个人上路，我找个猴开个房，来吧猴哥。师傅一锤，刀锋抢猴哥位置，打辅助不打辅助，跑着抢猴位置。为啥不叫我？他叫我，我也不会同意的，所以没用。但是他得叫我啊，为什么不叫我？我可以不同意，但是你不能不叫。